下面有水了。这台阶虽然是水泥的，但是坐着不太凉，是吧？嗯。你说他们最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总躲着我。我就知道你跟他们肯定不一样。我也想躲着你啊，可是我不能。不能看着我受苦，我就知道你对我好。我不能让你那么写我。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想让我把你的哪方面写得更突出一点？不是，我不想要突出。你非要写我的话，你能把我写得一般点吧？那不行，你为了唐欢付出那么多，我得替你讨回公道。我不要公道。那你也不能一直默默无闻的呀。我就是想让你露个脸。我也不要，我要脸。哎呀，大哥，你把我整的现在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跟别人相处了。你写点别人好行吗？连别人一起夸？嗯。那不行，夸别人能显出你的好吗？那就别显我的好了。你说你写这日记招人讨厌什么的，我管不着，可是我是无辜的呀。原来他们躲着我是因为这本日记。反正你这日记里面以后就别写我了。不是，求求你了。8月16日，俏俏让我别写她好话，这也太难了，这不实事求是。要说俏俏有什么缺点，那就是太低调。停电了，这么黑怎么写日记？你们要干什么？俏俏托我给你带个话，如果你以后再乱写日记，他就再也不搭理你了。带个话，你扔纸干嘛？是这样吗，俏俏？不，你们也太狠了吧！哎，别这样，别这样。我错了还不行吗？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乱写日记了。我发誓，我以后写的每篇日记先交给你们审查，你们要觉得哪条不满意，我就把哪条去掉。好，知错能改，非常的好。